今天的通告费6000元，我们捐给他罗成远，要帮助好感动，好感动哦！节目上直接把通告费交到屏东县议员蒋月惠手中，台南市长参选人林义丰连收据都不要。麻烦你可不可以写下一下你的电话给我，因为我要寄收据给你。那不客气，不客气，以后我会打电话给你。两大政坛奇人终于相见欢，接受3立新闻节目《政知道》的访问。因为蒋月惠一夕爆红后，周5一天的通告费就破3万元，坚持全数捐出，让林义丰大赞佩服，一起捐，还用另类方式帮他加油打气。我祝咱蒋议员呢，继续为咱屏东所有的全民的乡亲呢来服务，这我看到足欢喜的啦！议会加油，蒋议员加油，议会加油，蒋议员加油。就是这个超浮夸姿势，外加超激动语气，之前让他爆红。现在林义丰鼓励蒋月惠大方捐款，不过蒋月惠对眼前这位善心人士其实很陌生，因为我对他不认识，对，所以谢谢他捐了6000块。一向我其实是跟就是比较是高阶团体比如说像那种比较高阶层的那些老板，我其实他们的捐款我其实是通常是拒绝的，因为我觉得你今天要帮助一个人，其实是对的，而不是施舍。我相信他这个是诚意、真心的，连表达感谢都很直白。蒋月惠和林义丰也许因为都在近期爆红，惺惺相惜，也为年底选举增添亮点。3立新闻黄大丰、陈怡婷、赵慧琪台报道。